大家平安，大家好。今日是2025年12月17，礼拜三，主持都暗时9点吼。咱即来讲两个话题啦，一个就是讲美国问题，一个是国内问题。那么先讲美国最近川普讲拄一个拄一个叫做什么罗伯雷纳，讲好莱坞的一个足知名的导演叫去两个翁仔某70几岁啦，去因囝勒毙害死当然川普认为讲即个算讲好莱坞的导演讲甲婉琪祝他安息但是伊讲一个较无客气话啦，伊讲即箍安尼自我当选第一任时，甲骂到即阵而且甲咒惨死佫叫人甲迫害就对啦，甚至叫人甲暗杀安尼啦。所以讲伊认为即个人那是一个垃圾啦。但是伊无讲伊死不足惜咧但是啦，遮媒体遮左派媒体，家己是魔鬼结果咧骂讲什么川普是魔鬼当然啦，台湾人讲死者为大讲既然死莫讲伊歹话。但是我认为这就是川普可贵的所在啦。伊甲这事实甲真相甲人民讲，讲虽然伊死但是我无要咒啥物死祝他好走。但是咧，伊以前安怎对我我袂使袂记哩我袂使做一个食斗蛇安尼足死话讲即个人安怎真好真好，对无？所以我认为人是有公义的人有讲真理甲事实的人另外一个代志就是讲香港的黎智英这 TVBS 的创办人即个讲去中国的法官当然是算是香港的法官，即种中国咧统治。袂记得用着摆法即种个连线我讲黎智英伊去中国派伫香港的法官判无期徒刑当然因囝已经向美国还是向世界尤其特色组织讲看有法度来救因爸包括以前是台湾，甲台湾关系嘛袂歹台湾那是拢有气无力啦到底是安怎无讲要去甲习近平讲当然啦，因囝即摆找着川普讲希望川普会晓解救因步川普是讲好啦，我已经甲习近平表示希望伊紧来放人看要来放来美国袂紧但是大家发现这黎智英其实是反川普的，伊的媒体 TVBS 莫讲照三顿的啦，主要CNN 加 NBC 有咧批评川普的，伊拢照登就对啦，骂川普骂甲无一块好啦，就惨川普安怎拄安怎川普毋是毋知呢，因为这第二名的媒体所以我认为讲川普不计前嫌，伊认为既然去互迫害，该关心的，该帮忙的，有法度帮忙尽量帮忙。当然习近平嘛无必然讲听伊话啦因为这是香港的有影响力的人毋对甲放肆大家拢如法炮制摆习近平要去统治这个香港当然啦，最起码人川普有出喙至于要出手你总袂用讲川普安尼甲习近平讲最后你若放我拢答应你，安尼美国都拢免顾好不容易有关税战，有一寡要帮助中国的这贸易问题甚至国安甲你要看。以前南美洲的委内瑞拉，遐个物件，包括墨西哥啦嘛好啦包括一寡遮
古巴啊，倒位啊，有一寡毒品诶，拢是中国诶原料生产企业咧，咧破坏美国诶咧，川普敢毋知？所以你讲川普讲好啦，你甲放落来遐毒品在你送来互阮美国人食好死几十万人，拢袂要紧安尼所以鱼还鱼，虾还虾啦，总是人川普仁至义尽啊！我想安尼是真可贵啊！讲真理，讲真相，袂去甲世界即个世俗诶伪善诶世界啊妥协啊！这毋才正港诶明君，对毋对好啦，讲转来台湾，当然台湾即摆乱糟糟啦，遮支持绿色诶拢无咧看讲台湾诶民主到底是安怎台湾诶民主一个拢去互民进党安尼消费殆尽，讲袂要紧，在因贪污嘛袂要紧主要讲抗中保台就好，夭寿即摆大家都知这统独蓝绿统独都是假啊，就是因两个拢是中国诶同路人无我讲就是就好啊。白白拢咧反川普啦，拢甲民主党交结啦，甚至佮后壁拢是中国啦，毋是党国同路人嘛？白白拢咧批扁啦，咧破坏扁甲，毋是中国破坏扁诶同路人嘛？对啊，彭文正无人去声援，遮严重会破坏人权诶，台湾搭一个人权议员，台湾人权促进会走去倒位，特殊组织咧。甲即阵拢无法度去请彭文正转来，这又拄拿力我讲上严重诶，就是数位组织，即摆证实是深圳政府民主党包饲诶，伊拢甲中国交结咧控制整个数位，其实是二次世界大战。我讲二次世界大战时就是美国诶洛克菲勒集团，即个是深圳政府甲英国诶惠康文教基金会两个官钱成立诶，所以久长即80年来拢是因控制，是即摆较严重就现出原形啊！因为后壁一个大药厂比尔盖茨摕USAID 去贡献即个数位组织，然后生产即款有问题疫苗，互世界拍甲死要几千万人。即摆还有诚侪人咧拍。我甲看最近遮民进党愈来愈夭寿，什么再生医疗无大紧，即摆我要1000亿什么要搁什么生计发展，什么健康大联盟。我看民进党诶前个不分区诶立委吴育琴搁互伊去做什么台湾健康联盟诶理事长，然后讲要建议卫福部要甲即个施打疫苗法制化，讲遮成人拢可能拢爱强制打疫苗这就等于咧逼人死诶共款啊！即摆川普已经卫福部已经讲，遮个疫苗拢有毒无建议人拍你若要拍，我无法度限制你莫拍，但是袂使强制人拍，嘛建议人莫拍，拢甲讲这有毒无毋对化药这就是有毒甲即阵要因为什么新冠变种，什么变异株什么流感过来，无一只，迄拢是拍疫苗内底的病毒，化学药剂内底的病毒产生的副作用所以你没完没了嘛。你若毋遐搞变种的话，你疫苗当时有法度真正测试成功，无可能嘛，无可能拍要创我拢无拍，人好好毋信拍你愈拍，即摆下去什么阳性，什么确诊率又忽然高起来，迄就是拍疫苗小可即个若天气变化一下，伊就挡袂牢迄就可能身体就发炎也是内底的病毒发作所以你凊彩迄个快筛剂，我以前捌讲过迄就是一个骗局快筛剂人发明人，即个什么贝利什么地，就去孙中政府害死是
2019年8月就去互内会员死掉啊。但是咱进前就咧批安东尼·福奇讲哦，我的快筛剂哦得到诺贝尔的发明奖，这个快筛剂啊，包括 PCR 啊，唔是咧测试什么种的病毒，是咧测试有没有发炎或有没有病毒而已啦。不知道什么病毒啊，所以快筛剂内底的说明书就讲哦，你快筛阳性不见得阳性啊，不见得是真的新冠病毒你筛阴性也不见得没有病毒靠腰阳也唔是，阴也唔是，不阴不阳，无是啥才是，所以就是骗局嘛。所以即摆真明显啊，以前无拍时，台湾讲嘉玲，一日拍了讲，嚯，台湾人直确诊直济，死的直愈济，4万至2万人。他们足明显，就是没有保护力嘛。住8、9成的人，竟然一半以上佫确诊，安尼敢有保护力？那绝对无啊！所以这就是骗局啦。川普已经甲骗局，结果台湾佫一日敢敢咧追讲，即摆染疫率增加啦，即摆流感又来了，又猛所以叫人直直拍啦。靠尾你要拍当时，拍到死为止呢。所以用咱的钱，佫健保佫就是迄落，健保愈大愈俗，变愈济，结果台湾人愈无健康。这是呢，世界第一，癌症第一，甚至癌症死亡率世界第一。安尼讲，咱的医术真好，佫健保大佫满去，笑死人。上问题就讲即摆美国已经咧限制，叫人莫拍。世卫组织就是全球共产主义控制。即款就是邪恶的魔鬼，要破坏全世界，因为因的全球主义就是要消减世界人口到20亿以下，甚至于5亿以下即摆7、80亿所以认为人太多了，对因统治伤麻烦就是要用助眠疫苗已经讲出来，这也毋是阴谋论事实慢慢都证明无你嘛袂使叫人讲一定什么法治化啦，什么叫人硬要拍啦，若是恁爸就甲这政府拼你若无要顾恁规家伙的生活，像我一个朋友的孙本来生出来时3公斤外，要4公斤健康宝宝，结果讲要入去幼稚园讲，进前就直直拍疫苗无拍疫苗讲爱罚款，卫生局要罚啦，所以别敢毋敢无拍你即款会死人甚至会害人安尼，一世人拢爱带性命安尼，即个卫福部甲即阵也咧谋财害命，安尼敢对？所以希望时来落嘛，无台湾人一定要选一组右派亲川普的去甲川普告洋状啦，无真正台湾人真正是死无葬身之地啦。人口就愈来愈少大家炒房地产了，佫愈歹生活拢只奸商财团政治佬踮下钱尔台湾人愈歹过买袂起厝，毋敢娶某，毋生囝。即个月10月讲生无到8,000人，夭寿一年才出10通万尔是世界少子化上济互马斯克嘛咧关心讲，台湾即摆少子化遮严重，到底要安怎？你看，即个政府好诶毋捌做，咱台湾诶歹诶直落啦。安尼是要咧支持这政府啦。你若要支持，我无咧反对，但是拜托你嘛甲因讲，你做好代志好毋好？莫一日敢毋敢咧抗中保台，结果事实上甲中国咧交结，咧害台湾，敢对？好啦，讲到这咯。